好，这位置的话直接放个大，但是我发现位置不太好，S 了一下，然后再 W 回去，然后放个大 nice， 好的，对，好的，3个，好的，这4个 ，nice， 还有没有人？现在是4杀，哎，摩托车来了，这句话利用钢背卖一下，好，钢背卖吧，好，然后这话看到个大电锤，这里绕一个下，钢背你不要回头，绕我一下，我这个赶紧当，好 ，nice， 好 ，nice， 暴走，哎呦，好，大家好，我是冰冰，好，今天来玩的哈6.83的虚空假面，这个英雄其实本身操作难度其实没多少，基本上就不用特意讲怎么操作，因为就2个技能应该都会操作的吧。这里讲一下对线思路啊什么之类的。这盘的话主要是以这个为主，还有就是出装路线的一个分析。好，前期加点的话是加了一个闪避，这里的话。这个被队友打野被骚扰了，这个谜团打野被骚扰了，所以说我的话是先升2级我才去帮忙，因为1级的话我就是相当于一个走地机的话就去帮也帮不上忙。这里的话我看怎么还在被打，那我赶紧过去哈。这个时候谜团感觉好像有机会，那这里完了被顶一下，那这句话我用 W 帮他解2个人的速好，然后再 A 一下，然后再2一下，但是好像不行了。可能会有观众会问啊，你为什么会1-2加点呢？这个英雄不是1-3对点的吗？这里其实因为我出门我是看到我是单一路的话，我要单杀别人基本上是不可能的，所以说开局学蓝光，这样的话万一挡住2-3个普通攻击或者挡一个冲击波什么之类的，那就相当于就省了一个吃数，这个是为自己的那个状态和经济考虑。但是我没想到谜团会被抓，所以说这个的话是一个阴差阳错。好，这句话稍微耗一下。就是我学闪避的话，因为我是不可能杀线上的人的，这个所以说闪避的话是在补刀的时候可以让我那个吃数，是可以让我没准可以省掉1-2个，就是这么一回事。好，这里的话是耗了一波猛犸，这里猛犸的话看一下他出门装，是一个没有圆盾的，补刀斧加2个树枝，大要吃数，就是这样的出门装。好，在这里他再放个冲击波可以了。这里给你们分析一下这个局面啊，我这里稍微暂停一下。猛犸现在是没有蓝了，然后他这个又没有圆盾，他对 A 肯定是 A 不过我。之后的话他没有蓝，那肯定要跟我对补刀了。对补刀的话，我这里只要是先升级个穷鬼盾，他就肯定是打不过我的。正常人可能会感觉，猛犸的话他耗蓝很低啊什么之类的，可能是先做魔棒什么之类的。这里的话一定要先做穷鬼盾，顺序反一下。因为他现在技能放不出来，所以魔棒先不着急，先做个那个穷鬼盾。你看现在这里，我在这里补刀，他是根本就上不来的，他上来就被我 A， 反正我有穷鬼盾，他是没有他连圆盾都没有，肯定的 A 不过了。这时候你看一个穷鬼盾好弄出来，他就没戏了。这里他的蓝也没有，不过蓝应该是快回升的，所以说下个装备就要做魔棒了，小魔棒先做一个。反正顺序的话就是先穷鬼盾再魔棒。当然，如果刚开始的话，穷鬼盾还没出来的时候，他还是满蓝，那这样的话可以先做个魔棒，然后再穷鬼盾，这个是看对面的状态来决定的。所以说这里的话是现在再买个魔棒。好，现在发条的话是一直抓谜团，所以说他其实是没什么他没什么等级，应该说他没什么等级，所以说这里我不是特别怕他。而且这2个英雄杀虚空假面有点想太多了。这里我拉一下仇恨，然后再补一下刀，好5级，这个发条话才2级，先不急。好，再补一个刀，这个刀可能补不到了，不过问题不大。现在的话是反补一下，然后猛犸现在应该是没什么蓝。好，这里这个波完，他应该是把最后一口蓝用完了，好，还60点蓝的话，他什么都做不了，的话，我这里就可以利用这个穷鬼盾继续欺负他了，他怎么都没办法反抗。但是发条来的话，这里我先躲一下。其实我感觉趁现在可以把发条蓝给骗出来，就是把他那个蓝给骗出来。这里哈，他2连放了，但这里的话我先不要找，我可以直接把发条给干死。但是猛犸的话，为了救发条，肯定是要递一下。可以，这里他们2个人打我先撤一下。这样子搞完，他们2个人都没有一点点蓝都没有。之后的话，我这穷鬼都有点屌，但是问题是这样子我状态也扛不住，所以说我是要买吃喝。这个吃喝我只要大要运到手，他们就没得玩，2个人都没蓝，根本就拿我一点办法没有，拿我这个穷鬼盾。但是发条又在磕蓝，那又在磕蓝的话，我得再把他蓝给骗掉。好，这话 A 塔，你看他，我再 W 一下哈，这样子以后发条彻底没蓝。
猛犸彻底没蓝，我这个穷鬼盾混线基本上是很安逸的，他们只要没来游走，没有来那个游走的话，基本上是稳稳的。不过我得把这个大药给吃掉，现在只要这个大药到手，吃喝到手，这个对面就根本没办法跟我对线。但是没有运到之前，我还是得稍微低调点。好，现在不过这个血量好像大药回来太奢侈了，这个蓝光挡那个冲击波呢太奢侈，还是失速啊。好，那这样子好补线再补一下。其实猛犸现在可以利用这个兵线信塔时间去回家补一下，或者是运个魔瓶什么之类的吃喝过来。但是他好像是做的那个他做的是魂戒的配件，2个续航装备都买了。但这样不行啊，他这样子是压不住我的，因为他这个回的太缓慢了。他虽然这样能混出线，但是只能吃到经验，他这样子是压不住我的。我这样再补刀，他拿我一点办法没有，因为回的太慢了，实在是。好，他现在终于是有一个，这我往左边走一下，他这样冲击波的话，只能冲到我，不能冲到小兵。那这样他其实也挺难受的。然后我放个大，但是我这里发现我发现输出有一点不太够啊，我的输出有点不太够，但是问题不大，这里先被冲击波冲一下，现在他已经是彻底没蓝了。这个正常这个情况下，他应该是要回家，但是他肯定想贪，他肯定是哎呦，我有魂戒，我等一下等魂戒好了，我再直接一个冲击波啊什么之类的把我带走。所以说这里我直接是吃大药。现在就是我这里躲着，看他会不会忍不住用吃魂戒来波兵。这里我假装自己是没什么危险，实际上我眼睛一直瞄着他。这里看他会不会那个。好，看着我反正他不用冲击波形成压制。好，你看他死了，他不用冲击波形成压制，他就只能在后面看着。他看着的话就是一直在看我补刀，那他就永远都被我压制。但他只要是想用冲击波来压制我，他就一定要吃魂戒。他吃魂戒，他就会被我这样子搞死。所以说这里的话是利用他一个心理，然后我这里的话再往后稍微切一下，之后的话就是他们是打算搞我，但是这两个人的配合不是配合好也没用，因为发条他没有6级，他框住我，他这个框基本上是一点卵用都没有。就是而且我有9个魔棒，9个魔棒我再怎么样我这个 W 也放得出来。这里的话骗了他们一波，相当于。应该说这2个人就不适合杀虚空假面，虚空假面这个位移根本就不怕发条的框的，除非发条有个钩子。强行把我秒掉，但是这个发条是骚扰谜团的一个游走酱油，所以说是根本没得个。好，这里的话我是魔棒一吃，然后的话是这 W 一下，但是没有卡住这个他 D 的位置。那不过可以把发条给干掉。发条干掉的时候，我现在蓝不够，所以说这里有一个细节的切夹腿，从126涨到160点蓝，然后放大，然后再切回敏捷夹腿。这波切夹腿的话，就是直接就是让我加了40点蓝，放出一个大，再切回去增加输出，非常那个细节的一波，把他们第2个猛犸给弄死了。前期的话3-0在线上，这盘每一个小件都发挥出了巨大的作用，而且小件的先后顺序直接让我打爆了这个猛犸。前期1打2的时候只有打爆了猛犸，当然英雄也有关系，但是猛犸实际上并不是特别怕虚空，因为猛犸他那个冲击波啊什么的耗虚空也挺难受的，但是这里的话就是靠这个细节把它打赢了。下路的话下河道队友在跟他们打架，但是这里的话我一直在上路推上，因为我这个英雄现在是不这个对面这个阵容很难抓我这块先往回走一下，这里利用一个晚上视野来走一个大，不要 W 过去放大， W 过去放大，小歪只要手速快一点就会，这里直接走一个大，利用他一个视野小的一个特点，晚上视野是很小的，就800秒左右。如果是 W 过去的话，这个小歪他只要手速够快，反应非常快的话，你那个可以抓着以 W 的后腰，你大是放不出来的。所以说这里能走大，打小歪这种有颜的英雄，能走大一定要走大，不要放大，不要那个 W 大。好，那这里的话推个打的话，这个猛犸回来了，我先往旁边缩一下，好，现在1900块钱，我这里是打算出一个电锤，虚空现在是属于一个加强状态，加强了，当然不是英雄加强，是这个11出了 bug 导致这个虚空变强了。是什么 bug？ 就是之前出过一个电锤的 bug， 电锤的 bug 现在修复了以后只修复了一半，就是以之前电锤那个打塔的那个还有那个触发概率修复了，就修复了大半，但是个电锤跟法球效果不能叠加的这个 bug 没修复，也就是说现在这个电锤相当于这个万能道具，它不是一个法球，所以说是可以跟吸血叠加的，而吸血
分脸跟电锤叠加，那这个虚空假面就会变得非常非常屌。其实就是变相的加强了这个英雄，当然加强的不止这个英雄，相当于小炮啊这种之类的英雄都加强了。好，这里的话我先往回走一下，因为后面还有个小歪的羊，所以说这里的话我感觉不要把迷团套住，就这个位置套的应该是可以的。但是问题是我这边被这边打团力太强了，怎么好多大团库啊，我这一人灰溜溜的走了。这里好像是打不过。那之后的话，我感觉应该是要做一个 BKB 了。这里感觉再不做 BKB， 有点优势要送回去了。还是打算做 BKB 后面。之前其实虚空假面是有2个流派，一种是听界加风脸，另外一种是祭品加电锤。因为电锤的话它是不能跟风脸叠加，所以说是只能分开出。但因为这2个装备。但是现在是都能出了，所以说是一起出。那现在其实就加强了，攻速又快，后期又强，然后电锤也有，刷琴有什么，反正什么都有了。现在就是以前可能还有人感觉嫌刷钱太慢，然后做狂战什么之类的。现在就是能出电锤以后还做个屁狂战，电锤这么屌的东西出来还有谁想做狂战？现在的话就是你看这个贼爽，当然刷远古的话这个电是没什么用，看不出来。这里中路的话是打起来了，但我这里其实并不想去，因为剧毒被秒了，我们这边对面又带了盾，我们这边3打5其实不太好，但是队友还在打，但我只能先过去了。好，这位置的话直接放个大，但是我发现位置不太好，S 了一下，然后再 W 过去，然后放个大nice，好了，对，好，3个，好的，这4个，nice，还有没有人？现在是4杀，摩托车来了，这里的话利用钢背卖一下，好，钢背卖吧，好，然后这块看到个大电锤，这里绕一下，钢背你不要回头，让我一下，我这个赶紧当，好袋子，好 nice， 暴走，哎呦，好，那现在的话是上野高对面买活的话，对面还4个人都在读秒，所以说不用怕。这里他利用他开塔防的时候，我顺便 A 他几下，不要被他顶过去啊！这里不要被他顶过去，不然的话后面2个蒙亚塔打我风脸是太痛了。他如果他放了个大，还有大的话，那我就死了。这里的话先不要急，把他赶走以后 A 几下塔，然后再走。推肯定是推不掉的，那个对面的话还有10秒钟，还有7、8秒就活了。好，之后回家做个 BKB， 做个 BKB 以后就可以去团了。但是我们这边2个人在团，下路2个人也在团，然后上路就太分散了。不过分散有分散的好处，我现在就在想，要不要去支援？下路打起来了，要不要去支援？上路好像也要打起来，想想还算了。我们2个物理推的贼快，而且最关键是暗灭打塔是有减甲效果的，我们2个物理感觉推的贼快吧。但是这里在推的时候啊，我还是怕对面来，所以说我没有开风脸。如果到时候万一对面来守了以后，我没有风脸，然后我第一时间放大，没有风脸就打不动人，那很尴尬。所以说我就慢悠悠的推好了。好，下路是被打赢，是被打爆了，我们2个队友，但是没关系，这里的话我们也推掉了。这里其实是大赚，大赚，好。还能推一个塔，然后这边的话是PA 被动亮了，看对面会不会冲过来。冲过来的话，我直接开 BKB 反杀，但是并没有。那现在的话，我做个这里我想想，做蝴蝶好还是做冰眼好？冰眼的话，后期可以转一个刷新。蝴蝶的话，还是蝴蝶吧，因为这盘有蛇棒。然后摩托车后期也那个比后期也比较厉害，所以说这里的话，为了应对后期，还是打算做蝴蝶。还有观众可能会问，为什么不做 A 杖？A 杖这个道具啊，它是输出加的太少了，其次是它的大好像只提供的1秒钟的加成吧，好像是1秒钟2秒钟忘记了1秒钟的加成，而它的大 CD。减 CD 以后虽然是很香，但是减 CD 它并不能在一场当中放2个大，所以说实际上，一场当中只能放1个大的话，那这个后期就不厉害。这里钢背被抓了，那我还是去帮忙。但是我这分脸的 CD， 我在想要不要跳，算了还跳吧。这里的话跳过去，但发现大不住小歪，只能开 BKB 了。如果是能大住小歪没跳走的话，那我就不用开 BKB， 等这个大时间快到了再开 BKB。但是现在是这就尴尬了，这波的话是晚节不保啊，直接是破处了。
所以还是回到刚才那个 A 站的问题了。A 站反正它是一场团战放不出2个大，而后期基本上一场团战直接就打完了，打完以后直接上高，直接就那个了。所以说 A 站实际上加成，它真正的加成实际上相当于就是只是让你多控了1-2秒钟时间，但是你刷新就不一样了，你刷新是直接让你多控了时间翻倍，就直接你比如本来是5秒钟还6秒钟了，你直接让你变成12秒钟，这样的话就是你的大技能时间翻倍的话，就比 A 站强了不知道多少，但是它又没什么蓝放2个大，所以说需要做一个回蓝的装备。但是回蓝装备的话，你想想到既然是回蓝的 A 站加成又少，那你们觉得冰眼厉害还是 A 站厉害？ A 站加的冰眼加的输出也多，所以说我的话会选择一个冰眼加刷新后期，而不会选择 A 站加刷新。当然我现在这样子打对面这个阵容的话，这盘蝴蝶以后其实就不要做，也不用做大炮之类的，直接做强袭就行了。护甲高有大电，就是能站得住，然后别人打你大电反电就行了，然后护甲又高又有闪避，这个蛇棒也好，拍也好，什么对面全部都打不穿你。这盘对面没有高爆发，所以说这样的装备打也就够了。